安内都没退啊。有民众在美食卖场拍到这名白衣男子拿了一堆东西要来退货，但退货不是不可以，但好多东西他都吃过、用过了，还只剩下一点点，这样说不合用要退货，好像有点说不过去。吃的只剩一点点才来退货，我觉得他有点贪小便宜，因为你既然就觉得他有问题，你还敢吃下去吗？民众直呼这样根本就是贪小便宜的行为，不能因为美食卖场标榜会员所有购买的商品都可全额退款，就不讲理的乱退一通。蛮鄙视这样的行为的，因为我觉得你如果坚果不喜欢吃，那你大概吃第一口你就会知道了。那你又何必吃到就是剩下十分之一才拿来退？这摆明是故意的。高雄有网友拍下这一段夸张退货的画面，看看这位先生要退的东西有：吃到剩下十分之一的坚果，一盒四包装的绿色卫生口罩，用到只剩一包也要退；整肠定吃掉大半罐，洗衣粉也已经打开使用过。牙线棒更是用到只剩半包，这些通通坚持要退货，被网友痛批根本是丢高雄人的脸。数量多是 OK 的，只是如果有些太夸张的那一种。对啊，对啊，因为正常真的不好吃还是不合用，正常来讲应该就只会用一点点，然后也会尽早帮我们拿回来退。店员就说，若是要退货的数量比较多，他们会先通知主管。但一般只要民众出示购买时的发票，到就近的卖场就能全额退费。只不过被网友拍下的这疑似贪小便宜的行为，还是让网友批评根本就是滥用退货制度。记者纪博士张信高雄报道。